经营旅宿业，总共花了多少钱？超过2亿了吧？身为在台湾生活的香港人，台湾跟香港很像吗？疫情后，香港变得跟台北的步调有点靠近，吃东西都非常方便，选择很多，我觉得这个蛮像的。为什么当初会想来台北？自己在台北读书嘛，台北已经是最接近香港，适应它的时间是比较短，在沟通上比较快，做生意可能也比较多资源跟方便，的效率比较高啊。真的跟你当初所料想的一样吗？比我想象中好当初也没想到那么多就来了嘛，越来越习惯跟喜欢这个地方。2013年经营旅宿业到现在总共花了多少钱？超过2亿了吧？哇塞！也是逼不得已啦。一开始就是把自己能卖的东西全部卖一卖来台湾嘛。第一间店 all in 进去做啊，赚了钱又去投下一间店。为什么会觉得想要再投下一间店？不是把这间店顾好，然后越做越大？时代背景不一样，只是不断的复制，我觉得很无趣。我想试新的东西，没有急着一年要开10间店什么的。我希望每次开的都是对得起自己的一间旅馆吧，给多就给多整定的。